1956年8月23日凌晨，这是一个夏夜，海边的凉风给燥热的夏天吹来了阵阵清凉。就是在这样一个静谧的夜晚，美国空军中尉詹姆斯·迪恩与同机的16名成员驾驶着美国海军的 P-4M-1Q 型电子侦察机，偷偷地向我国内陆靠近。詹姆斯·迪恩所在的海军小队是美国海军非常有名的侦察队，他们经常驾驶着侦察机对我国朝鲜、苏联等国家利用设备搜集电子情报。多年的侦察经验和优良的侦察技术让他们非常嚣张，为了更清晰地收集情报，甚至有的时候会主动进入他国的领空，引诱对方的电子设备和雷达。多年来成功搜集了许多情报，就算被发现也能够及时全身而退。8月23日23时17分，虽然已经很晚了，但我国华东地区的防空指挥所里依然灯火通明，里面的人员依然紧张地忙碌着。忽然，雷达探测的警报声低低地响了起来。雷达探测显示，一架飞机正在上海东北145公里处由南向北飞行，已经闯入了我国的领空。23时54分，雷达探测显示，这架飞机以1500英尺飞行的高度，245千米的时速改变了航向，向我国的舟山、定海群岛飞行。我国值班的空军指挥员判断，这可能是一架侦察机，正在对我国上海附近的空军海军基地进行侦察活动。我国空军第2师副师长楚福田收到信息，便让值班的第2师第6团领航飞行员张文义驾驶战机起飞前往拦截。在地面指挥所的指挥之下，张文义驾驶着米格17战机以850千米的时速向敌机方向飞去。10分钟后，张文义收到了指挥部要求他减速的命令。作为有着丰富经验的飞行员，张文义知道此时已经接近敌方的侦察机了，于是他一边减速，一边下降飞机的飞行高度，想要借着明亮的月亮由下往上观察敌方侦察机的方位。时间1分1秒地过去了。在0时11分的时候，张文义收到指挥所的消息，此时敌机距离他只有5公里，但是由于两架飞机的飞行高度都比较低，因此地面指挥部雷达无法探测到具体的准确数据。张文义一直在看不到敌机的情况下进行追击。0时13分时，地面指挥所雷达显示，敌方侦察机开始改变航向，往公海的方向飞去，应该是发现了张文义的追击，开始向外逃窜。地面指挥所马上向张文义说明情况，张文义随即也改变航向，提高速度向敌机追去。0时16分，地面雷达探测到了敌我双方飞机的具体位置，指挥所向张文义通报，敌机在他前方2公里处。由于当时的米格17并没有雷达探测设备，因此张文义只能凭借肉眼去搜寻敌机情况，但仍旧没有发现目标。又过了1分钟，张文义眼前突然出现一架大型战机，此时双方相距1500米，敌方战机高度比张文义高了500米左右。张文义立马向指挥部报告了这一情况，指挥部当即下令给予攻击。接到攻击指令后，张文义开始提高飞行高度，加速拉近双方的距离。在拉近到距离敌方侦察机700米左右的时候，张文义按下了发射炮弹的按钮。但是作为美军的老牌侦察队，对方驾驶技术也是很好的。第一发炮弹在侦察机上方擦身而过，这个时候张文义已经拉近到距离敌机400米的位置，高度差也只有100米了。这是一个绝佳的攻击机会，说时迟那时快，张文义对准敌机机身中部按下了发射按钮，3炮齐射。几秒钟后，敌方机翼部分窜起了火苗。但是美国的 P-4M-1Q 型电子侦察机为了执行侦察任务，飞机安装了4台发动机，机翼也很大，因此虽然中弹，但飞行依旧比较平稳。但是张文义怎么会放过这么好的机会？张文义驾驶飞机来到敌机的后下方，对着侦察机腹部就按下了开火键，一直把飞机上的炮弹打完了才松手。遭到我国战机直射的 P-4M-1Q 型电子侦察机很快就全身燃起了大火，头朝下向海面坠落。0时22分，张文义兴奋地向指挥所报告，敌机已被我击落。
现已经坠入海中。随后，张文义便驾驶飞机安全返航。事件发生后，我国第一时间派出巡逻舰艇前往事发海域，搜寻美方坠落的战机，看是否有生还人员。经过搜寻，打捞起了2具美国士兵的遗体以及部分侦察机的残骸。得到自己侦察机被我国击落的消息之后，美国军方一片哗然，开始编造谎言，声称我国在公海上袭击了美方的巡逻机。8月25日，美国海军第7舰队开始集结大黄蜂号、埃塞克斯号、列克星敦号3艘航空母舰，以及其他巡洋舰、驱逐舰、潜艇等49艘军舰，舰载200架战机，开始向我国东海方向进发，一边向我国示威，一边在侦察机坠落海面搜寻。一时之间，我国东海布满了战争密云，形势顿时紧张了起来。但是，美军侦察机入侵我国的事实是摆在这里的，飞机是坠落在我国领海内，并非是在公海。经过搜寻，最终美方也只打捞上来了2具尸体和部分飞机残骸。事后，我方将打捞上的2具尸体交还给了美方。美军侦察机上一共搭载了16名成员，包括詹姆斯·迪恩在内的其他12名机上人员下落不明，没有找到尸体。自从新中国成立之后，美国就开始搜集我国的军事情报，不断派出飞机对我国沿海大陆进行侦察。13年，仅仅2年时间，美国飞机就侵扰我国领空3万多架次，但我国始终不畏强敌，奋力对来扰敌机给予还击。1955年，我国开始大力建造雷达情报网，加强了我国飞行员夜间巡航的训练。在1952年至1968年，我国飞行员击落了美军21架不同型号的侦察机。在1956年1年的时间里，就击落了3架美国夜间侦察的飞机。本文说的詹姆斯·迪恩所在的 P4M-1Q 型电子侦察机就是其中一架。2006年7月16日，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收到了时任美国国防部部长唐纳德·拉姆斯菲尔德的邀请，去往美国进行5天的访问。这次拉姆斯菲尔德也有自己的一点私心在里面。7月18日，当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向拉姆斯菲尔德赠送了1965年中国击落了一架美国侦察机情况报告的档案时，拉姆斯菲尔德双手颤抖，连声惊叹，当即就说：“我很意外，我没想到你们会把这个东西送给我。”为什么美国国防部长对1956年我国击落的这一架飞机那么关注呢？过去的50年的还念念不忘，这是因为詹姆斯·迪恩与拉姆斯菲尔德是关系非常要好的朋友，两人不仅是大学同学，而且在大学毕业后，两人一起在美国佛罗里达州的空军训练基地进行了飞行训练。詹姆斯·迪恩是拉姆斯菲尔德的副驾驶，因此两人的关系一直非常好。而且两人在飞行训练中还出现过一次意外，幸好詹姆斯·迪恩及时提醒，两人才躲过一劫。这次死里逃生也让两人的关系越来越好。在空军基地的时候，詹姆斯·迪恩的女朋友夏沃经常来找迪恩，但由于迪恩没有房子，于是拉姆斯菲尔德的屋子变成了迪恩和夏沃约会的地方。1956年5月，詹姆斯·迪恩与妻子夏沃结婚，不久便被调到了日本进行驻扎。从那时起，拉姆斯菲尔德与迪恩两人就再也没有见过面。在飞机被击落后，美国军方向詹姆斯·迪恩的妻子夏沃通报了这一消息，但由于没有找到尸体，夏沃坚信詹姆斯·迪恩并没有死亡。此后，夏沃一直在寻找关于自己丈夫的消息，她始终坚信自己的丈夫一直在中国的某一个地方生活。这么多年来，夏沃一直私下里请求拉姆斯菲尔德帮助自己向中国政府询问相关的情况。作为詹姆斯·迪恩的好友，拉姆斯菲尔德一直也十分关心自己好友的失踪问题。按照飞机残骸来看，飞机是头朝下坠入海里的，因此生还的可能性微乎其微。在此后的几十年时间里，拉姆斯菲尔德一直非常低调地在秘密寻找有关消息。2005年10月，已经成为美国国防部长的拉姆斯菲尔德第一次访问我国，专门向我国提起此事，进行最后的努力，
在接受采访时，他也说：“我始终记得和他一起经历过的美好时光，也记得失去他的痛苦。”因此，2006年，我国中央军委副主席接受拉姆斯菲尔德邀请访美时，特意将当年击落 PCM-1Q 型电子侦察机的搜寻档案复制了一份，送给了拉姆斯菲尔德当作礼物。这份档案也打破了美国民众对于詹姆斯·迪恩消息的种种猜测，增加两国人民和军队的友谊。对于来历不明的他国军机，我国一直都是抱着必须给予有力攻击的态度。现如今，我国的军事防护能力也越来越强，已经打消了他国前来侵袭骚扰的想法，也没有他国侦察机敢再私自进入我国领空。而我国在外交政策上一直都保持着友好往来的原则，对于需要我国的帮助，我们也会尽力满足，彰显了大国的气势风范。本期内容就到这里了，欢迎各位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喜欢本期视频的朋友，不妨长按点赞，强烈推荐一下，感谢您的观看与支持，咱们下期再见。